说起索马利亚海盗，很国家都觉得十分头疼。这些海盗是因为政府的无能和长期内乱，走向了这条路。因索马利亚是国际运输航道，来往这里的商船非常多，这群海盗又是他国的公民，一般的军舰也不能随意开枪扫射，因此很多时候，只要这些海盗不伤人性命，损失一点钱财换个平安也值得。不过恶人自有恶人磨，索马利亚海盗也不是谁都敢惹。你知道为什么他们不敢抢劫俄罗斯的商船吗？曾被 AK-630 近防炮打得怀疑人生。索马利亚海盗在这里抢劫来往的商船，得手的次数并不少。很多商船为了安全起见，都会主动聘请一些保镖，护送自己通过该海域。曾经有一艘俄罗斯的游轮经过这里的时候，遭到了索马利亚海盗的挟持，他们迅速向俄罗斯军方求救。很快，沙波什尼科夫号驱逐舰赶往现场营救。本来俄罗斯最开始并不打算开火，还是先喊话，可惜这群海盗油盐不进，觉得自己经历过大风大浪，没啥好怕的。俄罗斯军人的暴脾气一下就上头，直接将 AK-630 近防炮对准海盗船一顿扫射，很快就将海盗船打成了筛子。这门近防炮用来打海盗，真的是浪费资源。它1分钟就能发射3000发炮弹，连超音速的反舰导弹都能拦截。这些海盗船完全小菜一碟。看到俄海军动真格的，海盗们赶紧求饶，但是这些海军完全不听，将这一群海盗全部消灭才停火。也怪这些海盗太不长眼，碰上战斗民族还敢这么猖狂。就连俄罗斯在进行反恐救援行动中，都是直接连人质带恐怖分子全部搞定，又怎么可能因为几句求饶就放人呢？此后这些海盗再也不敢去招惹俄罗斯。